刚刚结束的一场常规赛大战，最终雷霆在半场领先16分的情况下场遭凯尔特人翻盘，新赛季遭遇四连败仍然一场没赢。全场比赛雷霆老大维斯布鲁克发挥糟糕，他最终20投5中，三分5投0中，拿下13分3篮板8个助攻，虽然数据完美，可没把带队赢球。威少上一场复出就狂轰32加12加8，虽然接近准三双，可雷霆连国王都打不赢。这场面对凯尔特人，他们本来有赢球的希望，威少上半场非常理智，五投二中，出手数比助攻数还少。在他的串联球队带领下，雷霆稳稳取得了50比34的领先，但第三节绿军发起反击。单节9个三分反超比分，末节神龟更是彻底上头，他单节6投0中一分没的。此外最后4分钟，维斯布鲁克拿下4次打铁，两个失误和一个对塔图姆的犯规白送2分，最终比赛刚刚哨响，威少已经走在了前往更衣室的路上，这场神龟又急了，但比赛输球跟他的糟糕发挥完全分不开关系。